怎么会出现那个 Ctrl？哦，我刚刚是把勾到了，好碍眼哦！啊，我勾到手动了，我的现在我的这个车子，你说这怎么都没有爆尾流啊？该死，我要自己按了，变手排车了，手排车，我想说怎么刚刚都没有爆尾灯。 我还是按Ctrl，哎，完蛋了，不知道怎么玩了，像白痴一样啊！买招，好啊，习惯一下，享受一下尾流的感觉，啊，享受二段的加速的感觉。 换个角度想，这尾流这个二段是我可以控的，我要它爆就爆，我不让它爆就不会爆，这就是手自排的好处。哎，快按，快按，快按！ 好累啊！这个功能就够累了。那个砍错出来，狂啊，惨就局了。手牌好像还可以哦，快速度越快。哎，为什么他们都带飞虫？ 我怎么二段还在？怎么？等一下，看不懂韩文啊！哪一个是关二段的、啊？哎，你看，这个时候就不会爆二段的好处来了。哎，这时候再爆，哎，有，享受开二段的感觉。啊啊，这时候再按，好智障。哎，这时候再按，嘿嘿。 可以啊，这时候可以按，快按，好啦，拿来玩的时候还不错啊，可以自由选择你要报二段的时间点，你可以玩一秒，玩半秒，随便你。啊！管他了，我不要再管什么一秒、两秒了，控不住了。 完蛋！你给我快一点二段，手牌不都是拼手速？快快快快！不管了，你给我赶快爆就对了，我没有要管你了。有啊，鞋带，哈哈！哎，这时候再爆，哎嘿，哎呦，还好我有手牌。 Nice， 他说我这个，哎呦，我，Kiss，哎，没事，啊干，哎呀，不要过了，谢了，不错，这个队友。 按慢了，按慢了，哎，还是个韩国人骂我了，那他们见识太坏，实在有毒力啊！别怕，哎，这是什么图啊？哦。 刚没有实时看，哎呦，这个队友，这个敌人，这个敌人好扯哦！你有看到啊？他刚好失控中的挡人。
哇，这个我已经分不清楚它是真的假的了。哎呀，韩国人这么会演啊！又是他，我就被他奶两次了，这家伙。先过他再讲。嘿，靠，来不及转。他们在笑什么？知道怎么打韩文啊？我都打出一堆口口口哎、欸，口口口。队友全断了，我操！队友全死啦！踩板车变会变外挂，真的吗？啊！我怎么觉得这些都是台湾人啊？队友怎么死光啊？啊，只好来帮他们了。我的鞋带已经掉在这里了，这边有一个挡水啦，还想躲啊？啊！跑掉一个，爽！队友来了，队友来了。哎、欸。不是这样吧，队友？不是吧，队友？可恶，糟！台湾弹携带攻击了，送啦！假的还，来来来，快快快！哈哈，爽！哎，队友终于来了！我的血袋已经快用完了，你快点上来！啊！死爆！没关系，我们队友非常的全面。啊！三十。我已经裂了一堆了。可以哦，好啦，我们直接来板车了啦，不管了。
我雷霸哪时候变那么滑啦？小兄弟的劣子还敢来啊！哇，好了，这局能不能你就看我跑得快不快啊？因为我队友没有到，好吧，我这个队友没有跑，在那边立。我完全被拦七了，队友全部放弃，准备来猎我，来注帮我注意看他们在哪里。我看到一个在那里，我看到。小兄弟的劣子。哎，你想干嘛？小兄弟。哎，还有一台，还想来呀、啊？可是哇，我没进了，输了，输了！为了躲他们，花太多时间了。唉，我刚刚如果跑进终点，应该就可以变。可以让他们全部死啊！这个根本就1v7啊，拜拜。